60岁潘长江妻子近照，美得比女儿还惊艳。网友却说，眼睛能闭上。著名笑星潘长江1957年出生，今年已经60岁了，之前一直活跃在春晚及各大喜剧舞台上，给观众带来了很多欢声笑语。如今潘长江老师女儿潘阳已嫁豪门，小外孙更是像极了外公潘长江。潘长江老婆杨云当年拜师潘长江母亲学艺，追求他的人也不在少数。潘长江因为母亲的关系，对杨云近水楼台先得月展开了猛烈的追求，后来终于抱得美人归。资料上并未介绍杨云多大年龄了，至少也有50多岁了，但是近照竟然比女儿潘阳美的还要惊艳。潘长江一家人的合影，潘阳结婚前被潘长江大力提携过，但是一直都未火起来，直到现在嫁入豪门，也分享了很多非主流的照片，儿子都已经4岁了，潘阳至今还是没有机会火起来。不过一家人除了潘长江老师，杨云跟女儿潘阳像姐妹一般，甚至妈妈更有气质一些。但是另一组潘阳和妈妈杨云的近照，两人素颜的样子跟化妆确实差别好大，潘阳素颜显得比真实年龄还要大很多，妈妈杨云眼睛就是看着好奇怪，双眼皮双得太诡异了。潘阳没有火起来，但似乎也没有给老爸招来谩骂声，如今也算是在家相夫教子。当年结婚的时候，老公石磊可是送了千万豪车表诚意，当年杨云嫁给潘长江的时候，他的父母是反对的，不过杨云的坚持，如今跟潘长江老师相伴多年，依然保持着美貌，永远是潘长江老师坚实的后盾。杨云近照确实比潘阳还要惊艳，但真相真的跟网友们说的一样吗？网友说，娘俩都整了。潘阳曾大方承认过，说是杨云长得有点凶神恶煞的样子，面相不太好，甚至还有一个网友说，眼睛是否有问题，睡觉能闭上吗？想要保持美貌，总要付出一些代价，最具有代表性的便是刘晓庆奶奶了，60多岁了依然如少女一般，如果不看脸的话，身材简直比少女还要少女。现在看来，杨云跟晓庆奶奶差得远。对于不服老的这些女人们，你支持她们整容吗？